不敢再开这个车了。他根本就不敢开，他随时会出问题，随时会停了。我不可能每次运气都会那么好哦。就是忽然停在半道上，这谁受得了啊？运气好1次、2次、3次，总不会次次都会有这么好的运气。而 4S 店面临此情况，表示继续给孙先生进行维修。可是孙先生不愿意再接受维修，因为在他看来，每次维修都是在拿自己的性命验车，所以孙先生坚决要把这个车给退了。妻子跟我沟通，就是说要跟我修这个车。这个车我不可能再让你们修了，因为他每修一次，我都要冒着生命危险去试车哦。随后，孙先生带着记者来到了非凡 4S 店，经过一番沟通了解，之前孙先生所在的维修机构是作为非凡品牌的一个临时授权点，我们整个场地也没有经手过孙先生的车。原来孙先生的车子目前还没有被非凡 4S 店的正式维修人员看过，而之前维修的人